痛創，能夠發出金色的光。我廢置一方，抬頭便會為你守望。一天天催逼生活在現代化，繽紛星空拋低我寄存繁榮垃圾缸。多得你原諒我康莊，送你破黑膠，廉價發出歌聲意氣，送你破燈泡，便宜地照亮你天地。一雙卡式帶一直沒落，仍能回味那套舊文藝戲，生生不息的凄美愛情如月物質跨過世紀。文明能壓碎，情懷不衰，無論枯乾山水，舊時年月投入垃圾裏，你我一起同居，仍然能送你兒時玩具，老地方抱着一起安睡700年，潮流裏瞬息